世界和愿成极乐，只因众不能尽。道人若要寻归路，但向真宗了自心。才会当来搭上净土号这个列车，才会当搭阿弥陀佛来连上线啊！那以下就是咱按这个中峰国师，中峰国师做这个34念，有听过吧？34念中来因三段文来找这个答案按这个34念当中呢，咱会当整理出来要甲阿弥陀佛着世界连上线，有3法宝，就是3个功夫。第一项就是什么？接轨，第一个是什么？空性第一个是空性，伊就是空性的智慧。第二项就是我们的唯心，就是我们的心性咱会当用咱的自诚心、自诚心，甲一个清净心来去开创第三项就是什么？佛号，这是佛号。那阿弥陀佛伊非常慈悲伊甲伊圆满清净到这个空性的道理，浓缩成一句佛号互咱会当来支持。所以用这3项这个法宝宝会就是空性、唯心就是心性甲这个六字洪名万德洪名，咱会当衔接上极乐世界一切的美好。因为咱来看见识挺扩大那我们再来咱看嘛，咱伫咱的日常生活当中，咱会当安怎来转这个三步来成这个结果第一个是以心转境以心来转境一门深入。那极乐世界甲娑婆世界的修法真不共款极乐世界是以阿弥陀佛真用心刻意造出来的环境所以讲这个环境无有障迫，但是出路这个环境有缺点零缺点所以讲伫个极乐世界时阵是以境以境转心极乐世界是以境来转心咱所看到的、所听到的等等，拢会提醒咱安怎呢？拢会念佛、念法、念僧随时都会提醒我们念佛、念法、念僧，拢会甲咱求往到这个方向来快速来前进。可是呢，伫个娑婆世界就无共款咱会发现讲有真侪时阵，有真侪状况，咱当家己无法度通去掌握嘛会当非常的不安稳，随时拢有一个真侪这个危机很多的危机，潜藏的这些危机伫咱内在有这个生老病死外面呢有啥物呢？悲欢离合，所以上界有这个力量呢，是心在专注甲咱集中的时阵，上界有力量。因此呢，要安怎才会当专注甲集中呢？要靠啥物？因此修行法门我们的修行法门不在这个花样百出而是伫个一门深入。所以讲修这个两个法门的人，一定要坚持啥物？一句弥陀名号。咱莫讲啥物讲，是过简单无漏热的无变化这是阿弥陀佛伊用着5劫的时间精心设计出来这个作品。所以讲，只要咱信愿心我们的信愿心坚固，咱听这个死心塌地的来称念，一定会当得到真大这个使用。不但咱现前可以得到安乐，当来咱冥冥中的时阵，伊佫较是用来度过生死，
南关的这个上盖好的这个靠山吼。那咱拄仔伫看这个三十信念，那中风国师伊伫每一段这个提纲内底，拢一再甲咱提醒吼，一定爱咱啊自诚恳切来坚持一句什么？阿弥陀佛的圣号吼。那回头念得好的人，渐渐伊的定力啊、智慧甲慈悲，拢会成长吼。啊，这个时阵啊，补求对伊来讲，过来是补求，就算讲是歹求、变化求，伊嘛有能力来甲伊变成补求。啊，为了即款的这个功夫，外境的这个冲击吼，杀伤力吼就相对安怎降低吼。那以前印度人，他们有一个习惯，就是讲，伫因的中年以后，伊就会把大部分的时间甲生命用来追求这个觉悟吼觉悟。啊，通过觉悟的这个之道的意图是非常的这个漫长吼，伊必须是要用一世人这个点点滴滴吼，啊甲累积甲努力，但是呢。通往觉悟之道的旅途，确实嘛非常的便捷吼。只要按修行者吼，伫个当下一念回心吼，咱拄啊，三时会念，毋是讲得真清楚吗？吼，啊，伫即个时代，咱行行拢讲究即个专业吼，像讲博士，那博士伊毋是博通博科吼，伊是专精伫个一科吼，啊，佫像即个专业的即个医生，专科医生吼，伊是每一科拢来行吼，伊是专攻伊上解有兴趣，啊，甲伊上解有把握的即个部门吼。那咱修行嘛是共款吼，修行也一样。那要爱讲究即个专业，那专业平民专业即句阿弥陀佛的即个信号，当时呢。爱把这个佛号、这个功德来念出来，啊，要如何再当念佛再当具有一款这个功德呢？就是讲，我们立缘对境的时候，唔通失去咱的这个清净心吼。啊，第二咱来看，开创美好新世界吼。那咱的心情，若是散发出光明，咱就当做得了主吼。真侪一寡限制性的外援，其实咱都会当超越吼。譬如讲，咱一般的人拢真重视这个风水地理吼。那因为好的风水地理，会当带互咱的家庭好的这个单位，带互个人好的这个命运。殊不知呢，讨论这个风水地理，是甲这个讨论这个点吼，按外靠，吼，从外把它转到我们哪里内心，吼，也就是讲，咱内心的风水地理比外在这个风水地理搁较具有这个影响力。啊，伫咱这个梵网经菩萨戒本内底有讲吼，一个人如果讲伊的这个道德品行若拢非常的歹的时阵呢，那么一般是伊行过的所在吼，伊个经常讲5000大鬼吼，常遮其险，那么动起吼。啊，鬼妇常扫其小鸡，啊，鬼神拢会甲赶紧来行到这个骹条吼，那么扫进去吼。这表示讲，鬼神是十分讨厌这款人吼，真怕吼，伊甲这个伊行到这个骹条，污染了这个大地吼。啊，咱想看嘛，像这款的人，虽然讲伊是住在这个真好的地理风水内底。这个农地风行嘛是不得人的吼，不得吉祥。啊，伫个这个戒律内底有讲哦，一个人伊若是伊的心地清净，品行良好吼，真光明，伊的心上就这个产生一个光明在吼。当然，这款光明是用这个微细维系的设法，咱凡夫的肉眼吼是看不见吼。虽然看袂到，但是呢。这个天人他们吼，因有这个啥物眼，天眼，伊看会到吼。啊，当天人看到这款这个人的身上这个光明时阵，因拢会欢喜来甲合作，而且伊呢转播吼，
他们的诸天的人民，啊无偌久，所有的天民拢会当对这个人呢起这个欢喜心，恭敬来合作。咱想看卖吼，是这款的人，虽然伊处于一个相当凶险吼，无好这个风水甲地理，相信伊嘛是会当安怎做吉祥业吉祥，做业60都可以吉祥的吼。因此呢，咱来确实了解着讲外在这个风水好地理，咱是爱去找这个专家来改造吼。咱自身本有这个好风水好地理，确实爱透过咱的啥物用功修行来去甲创造啊。咱的人吼有一天走到尽头的时候吼，当咱的生命行到上尾的时阵，咱回顾以往咱阁想看咱以前咱一世人，如果咱回想起来，感觉讲咱的活得真充实讲的有意义的时阵呢，至少咱会感觉些许的安慰如果若毋是呢，如果咱回想起来是安尼坑坑洞洞、千疮百孔咱可能就会感觉讲非常这个沮丧所以讲要得到倒一种这个结果就爱看咱每一个当下，咱爱如何去选择安怎去做伫咱这个有生之年咱必须要珍惜每一个这个奉献三宝、服务真魂这个机会用咱的这个体力、认真来去经营毕竟会当安尼做的人是幸福的那我们诸位也有可能这种这个经验，就是讲在去做一寡有意义、有价值的代志了，咱伫个无用煞了迄个时阵这个感觉是这个轻松不是疲惫的讲是一个欢喜毋是这个烦躁是充实毋是一个负担咱大乘佛教伫个众生当中来破除咱的魔境给那年做来对有一句话说将此身心奉承刹是则名为报佛恩这款的这个善用性命，相信咱一定会感觉讲咱的人生无白过去同时嘛会感觉讲修行，咱的修行真容易来上路这种病就今朝成佛去，乐邦化足以贤慈，哪堪更欲知乎者？还取轮回莫了时意思就是讲，就算讲咱即摆就往身体可能阿弥陀佛拢嫌咱先过饭都太迟了所以讲咱无有真侪时间，互咱去蹉跎来去甲浪费。要先就着世界，咱一定爱积极来努力用功，毋通安尼拖拖刷刷那因为咱只有一世人的时间事实上咱可能只有不到一辈子无到一世人，甚至呢不到半辈子。一生当中呢会拄到真侪困难死亡是困难当中呢上界大的一项，但是呢，伊却是咱每一个人一定爱面临而且无办法去逃避这个课题伊伫什么时阵、什么所在、伫什么款的面目来甲咱见面，无人会知因此呢，咱每一个人随时拢必须爱做好面对死亡这个心理准备。那老实讲起来这个无法抗拒、无可奈何的这个生老病死咱会当暂时甲搁置咱会当透过会当透过修行来调整咱内心的这是伫咱有生之年有生之年，这确实咱袂当来忽视的这个课题所以讲，咱斗阵来把有限这个岁月成就无量光明无量寿命的道业。阿弥陀佛。